日前，朱仙金云制片厂一袭古装扮相的王源和王俊凯清秀又帅气，向来甚有排场的两人，等位时自然少不了专人服侍，不时有说有笑，状态轻松。在正式开机，两人倒是颇为入戏，王源更是哭泣了得，看着王俊凯搂住小伙伴安抚，浓浓的 CP 感弥漫全场，两人的戏份一次就过。放饭结束后，梁晓芝随剧组转战上山拍戏，满山乱窜，搞得两人发髻凌乱，太辛苦了，姐姐粉们可是要心疼了。梁晓芝在片场十分敬业，王源饰演少年张小凡，看他一秒入戏的架势，导演果然没有选错人。两人离开片场返回酒店途中，痴等许久的粉丝集体拥上前一路追随。王源和王俊凯一直感情比较好，拍摄空档两人不时嬉笑打闹，两人一大早就赶往片场。如今 TFBOYS 涉足影视歌多西忙得不可开交，自然每天没睡饱就要开工。唐嫣、日允、罗晋主演的电视剧《克拉恋人》第二部要来了，虽然女主角被吐槽到不行，最后红的是女二号迪丽热巴，唐嫣演技也饱受诟病，但无奈剧太火，续拍第二部妥妥的。然而《克拉恋人》第二部主演将大换血，唐嫣不再是女主，日允也不再是男主，而是砸重金请来韩国当红艺人男神李朱硕，而女主角已经确定为中国人气女演员，有传是郑爽或是赵丽颖。改编电视剧《青云志》已经在紧张的拍摄之中，女主角陆雪琪由杨紫出演，男主角虽然未现身，但也早早的就已经确认为李易峰，唯有第一女主角碧瑶仍未确定人选。坊间传闻一直是 Angelababy， 但从近日微博上多家爆料专业户的最新消息来看，据欢日的内部情报，碧瑶已经确定为赵丽颖。从一直传闻中的 Angelababy 到如今的赵丽颖，碧瑶的选角可谓是十分曲折。从演员的重量级来看，朱仙青云志的戏份或许会在两位女主角中更偏向于碧瑶一角。笑傲江湖在偶像歌手天赐的表演环节，一名疯狂女粉丝的出现让其阵脚大乱，该粉丝直奔台下的吴亦凡而去，直接给了他一个大大的熊抱，还激动地表示要给他生二胎。电视剧《思美人》在北京举行开机发布会，众主创马可、乔振宇、张馨予、易烊千玺纷纷亮相。现场，易烊千玺穿着戏服领诵楚辞，并与马可、乔振宇化身卖萌 boys 三连拍。女主角张馨予一袭粉裙亮相，大秀国画。马可、张馨予现场互相喂粽子，甜蜜指数爆表。马可表示，饰演这样一位伟大的人物感到非常有压力。易烊千玺透露，自己在电视剧《思美人》中饰演的是一名爱花爱草，同时又有点叛逆的少年，表示身为屈原的小老乡，能饰演这样的角色很荣幸。三位高颜值男神同台，不仅互赠礼物，还为大家献上了卖萌表情包福利，在现场还呈现了楚怀王后宫更衣的场景，
对楚国风俗了如指掌的大王更是开启了科普模式。